请问超级骑士的后空翻能不能翻越这么厚的城墙？显然距离太远是不行的。那最远能翻越多少个城墙呢？答案是五个城墙，这已经是极限了。而且位置只要偏离一些，就只能翻越四个城墙，大于五个城墙则无法翻越，只会原地空翻。那超级野猪骑士还有哪些有趣的设定呢？众所周知，超级野猪骑士同样能被弹簧陷阱击飞，而且弹簧陷阱是能够同时击飞多个单位的。那且不说超级骑士后空翻脱离了弹簧的击飞位置，超级野猪为何没有被击飞呢？是它的人口很高，还是其他原因？所以要先测出超级野猪和超级骑士的人口，在出发分头作战后，直接用满级的镜像法术覆盖超级野猪，复制出了八个超级野猪，再部署一个一人口的单位，复制出了两个弓箭手，得出超级野猪是五人口的单位。用同样的方法测试超级骑士，同样是复制出了八个超级骑士和两个一人口单位，所以超级骑士也是五人口。那一个十二人口的超级野猪骑士加上五人口的超级野猪，是低于弹簧陷阱，是八人口弹射能力的，所以并不是人口的问题。于是要换一个其他的办法，已知地狱塔也有每秒产生的伤害，但画面表现出的效果是持续的。在慢镜头下，超级野猪骑士分头作战后，可以看到地狱塔短暂的停止了攻击，特别是后空翻的超级骑士能够看得更清楚，在空中阶段是无法被锁定的。然后用镜像法术提前覆盖位置，超级骑士后空翻过程中是无法被复制的，等落地后能够正常触发镜像法术。所以可以判断，在触发分头作战的瞬间，超级野猪和超级骑士有短暂的时间属于是不可选中阶段，这是一个非常强力的机制。其实在游戏中有部分类似的单位，比如小雪怪和小冰怪，他们在攻击的瞬间到产生伤害的这段时间内也是如此。另外，触发分头作战后，超级野猪和超级骑士能够触发各种地面陷阱，但超级骑士后空翻过程中是无法触发空中陷阱的，不要被画面所迷惑了。超级野猪骑士的数据面板也非常有趣，超级野猪和超级骑士的生命值之和等于超级野猪骑士，超级骑士的攻击和超级野猪骑士是相同的，证明伤害的主要来源是骑士手上的锤子。移动速度就更高了，超级野猪骑士是24移动速度，没有野猪加持的骑士变成了16，而没有被骑士骑的野猪则变快至了32，只能说很合理。那还有哪些有趣的设定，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。我是冰冠，下期见。